悠悠，爸爸给你摘一朵云彩，永远爱你哦。我的孩子今年五岁，我们在驻地给他找了一所幼儿园，平时也是聚少离多，我对我的女儿内心还是比较亏欠的，因为毕竟我们聚少离多，在她整个的成长过程当中我很少有陪伴。之前我们在另一个驻地的时候，有很多亲子活动需要自己的父亲和母亲一起到场，但是我往往由于飞行训练和工作原因，我没有办法去陪他完成他这一个小小的愿望，所以我的内心很亏欠。昨天我们在吃饭的过程当中，他说了一句，想让我上天给他摘一朵云彩作为礼物。